我们再来谈谈谈判，谈了多少年了，还要谈判？谈判这个词我们都听腻了，听得不耐烦了，还在谈判。俄罗斯跟乌克兰，白俄罗斯跟波兰。然后普京还想看到哪里？实际上，普京这种思维，想搅动世界这种思维，并不孤单。他照样有这个庞大的实力。为什么呢？表面上看，俄罗斯好像是他的经济不怎么样，就只有仅仅是几颗导弹了。就凭普京那个妻子，赶住式的妻子，他就能够拿下现在的乌克兰。克里米亚吃了再吃乌克兰，乌克兰吃了再吃波兰，波兰吃了吃玻璃，黑海的几个小国家，以前前苏的小国家全部收回去，然后去征服欧洲。我想是普京的想法。为什么说普京的思维、普京的行为，这种重新搅动世界的行为不孤单呢？除了他背后有13亿中国人跟他做备胎以外，他还有德国。德国法西斯早就想蠢蠢欲动了，早就想重新来过了。那美国呢？美国会愿意这样吗？我看不出来美国愿不愿意，也看不出来美国真正想不实现。给我的感觉好像是美国就躺在那个庞大的一个大床上，无所谓。这一点呢，给我感觉哈，真的是美国没有人才。美国总统就是这些总统，美国人说的话就这些话，美国人做的事就这些事，国际事务就什么都不做，任其发展，而且支持共产党，表面上反对普京侵占乌克兰，实际上在我看来，美国也默许这个普京拿下乌克兰。哎，普京要拿就拿吧，反正又不是拿了美国的。但这样呢，一步一步的，美国就面子丧失完。当然，美国不需要面子，不像中国人全要面子。你想，普通人现在都看得很清楚，美国人就是不住。因为什么始终谈到美国呢？美国是世界上最强大、最强大的国家。无论是哪个方面，在政治方面、理念方面、道德方面、军事方面、科学技术方面、人文理念方面，都是全球第一，没有第二，没有第二，他也没有对手，真的没有对手。所以由于美国没有对手哈，就得无所谓了，让你们去乱来一通。不管你们动用黑武器也好，动用什么化学武器也好。哎，你们去玩吧，反正我要玩腻了，我不想玩了，不想管你们了。假装在那里，谈判啦、啊，假装这个出兵啦、啊，提供武器之类的。提供武器这个问题，这个不是个问题，因为现在美国是既提供跟反对派，又提供跟这个统治者。你比如说中国，既反对中国。又投资中国，又支持中国，既支持台湾，又支持中国。这世界上像那个塔利班，大家都知道塔利班是个什么，但是美国就是要支持他，而且现在还在投资他，打着人道的旗号还投资塔利班。像当然也可以理解，像过去美国
打着人权，打着这个贫穷，一直在支持中国，把美元一直输出到中国。现在到了今天，美国、俄罗斯、德国、伊朗、朝鲜、塔利班，这些都在一起打美国。当然，美国不在乎，美国现在真的是不在乎。从我了解的美国的力量哈，就是这些都不是对手。但是再不是对手嘛，也不要这样玩嘛，就是弄得这个世界乱麻麻，弄得好像是美国的政治家们没有事干，就是整天就是跑过去跑过来，就是让你谈判谈判谈判，谈个谈了几十年还是谈判。像就中国的问题，谈判谈了几十年，谈死把中国人谈死了好多代人，谈死了几个亿还在那谈。从现在看来，美国如果跟中国谈判完全是假的，完全是支持共产党，完全是站在共产党一边。我就说了，美国不会支持中国人，因为中国人不是美国的合作方。跟中国人合作有什么好处啊？什么好处都没有，只有美国付出的。跟共产党合作还可以有点好处。唉，但是现在中国不一样，中国想拿下美国，想摧毁美国，中国想跟美国瓜分，少说一点，瓜分世界范围，少说一点，中国想拿下太平洋的西岸一带，西岸的国家，拿下太平洋西岸还不满意，他要拿下美国领土。第一，太平洋西岸，那么关岛属于太平洋西岸的，那共产党看到关岛，还看到夏威夷，还看到洛杉矶，还看到白宫，还看到美国的国会，美国，哦，俄罗斯、中国，还有更大的后台，联合国。联合国虽然它没有其他的收益，它是个议会组织，但是它是形式上，它是国所有国家都在那里，在那里这个吃晚餐啊，一起吃早餐、中餐、晚餐，在那里聊天，茶余饭后，这个世界真的是没完的了，这个世界没有是非可分了。像现在，不管你谈这个，现在中国跟美国打仗也好，俄罗斯跟这个乌克兰也好，征服欧洲也好，打美国也好，还有美国推行的这个气候变化也好，我想啊，这些东西哈都没有哪件事情有投毒这个事情大的，这个是最现实的问题。但是刚刚相反，美国不谈这个问题。谁在投毒，谁在制毒，不谈，反而还让中国通过奥运会强大他的事业。中国可以显示，你看，我投毒怎么样？我办2场奥运会，我投毒我多伟大！西方人也贱，为什么西方人也贱呢？明明中国是个最这么邪的国家，还要去中国去参加个什么奥运会，还要去中国受中国的监视，受中国的打压，还要去这个受中国病毒的感染。到底这次去北京参加奥运会的人，要把什么样的病毒带回他的国家，带回全球？现在还是未知数，或许就通过这个奥运会把这个病毒、新的病毒带回全球以后，人类很快就结束了。那几天我做视频，我都说了，就是那有些好多政治家，年龄都是70、80岁了，很想看到这个结局，等不及了，我也等不及了，哈哈，我也想看这个见证见证这个历史，见证见证这个世界怎么样发展。怎么样变化？按照我想的，我想象的哈，过去我知道的美利坚，完全不是现在这样的。
当然，不能是老那一套，要改变思维，要与时俱进。那么现在美国是我理解的美国呢，世界上的事情不想管，假装在那里管。那么就说，你说中国不能够夸张，我也认同，因为中国是个反动国家，俄罗斯也不怎么样。也在那里把，相当于侵略欧洲。那我们就倒回来看，你美国又凭什么来干涉我呢？不管是好人是坏人，那你美国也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啊，你也承认俄罗斯啊。你美国有这么强大的势力范围，在全世界各个地方都有军事基地，那么中国为什么又不可以呢？我不是跟中国站台，我觉得美国哈一退再退，退的比如说是底裤都退掉了，还得退。那么我倒回来想，倒回来说，共产党为什么不可以跟你较劲呢？那么现在奥运会，现在大家又去了北京。中国人又为什么不可以杀美国人呢？我想下一阶段哈，我以前做节目都说过了，由于共产党的这个强大力量，共产党的长大，这个人类社会里面的明杀、暗杀、爆炸，各种各样的动荡都会出来，而且这些东西哈都会延烧到美国。延烧到美国的本土，那我看你美国怎么办？当然，美国人觉得无所谓，反正这个时间都不要了，重新来过。重新来过的最好的结局是什么？最好的结局就是人类重新洗牌。但这句话别人来批评我，好像你们听说重新洗牌这个不对。在几年以前，我说重新洗牌，别人就说过了，重新洗牌的机会都没有。他看得很准，而且他是个女的，当然也是美国人了。他说：“人类啊，洗牌的机会都没有了，真的是洗牌的机会都没有了，也没洗牌的，一个是洗牌的机会没有了，还有，也美国这么强大的国家，连洗牌的兴趣都没有了。”是现在世界上打过去打过来，杀过去杀过来，闹得乱麻麻。其实我觉得也不奇怪。有人曾经说过一句话，就是要让美国搞点事情出来。这个话是一个中国人说的，他这个话哈，就是还是有他的道理。他觉得这个世界上这么乱，不弄乱，这个事情得不到解决。就是要搞乱以后才好办。这个乱字哈，要回到中国的文化大革命，要回到毛泽东说的话，要打乱这个旧世界，建立一个新世界。其实他这句话，虽然是个流氓，虽然是个杀人犯，这个话其实也对，也不是完全不对。因为人类啊，就始终在平和当中哈、啊，都觉得过腻了，没有意思了，重新换一换口味，这个世界不，干脆不要了，重新来也好。那么重新来，战争，我想的太慢了，病毒是最快的，来的最快。战争呢，如果动用黑武器呢，对这个地球影响太大了，地球都被摧毁了，还是把地球保持下来吧。用玩黑武器慎重一点吧，慎重一点。玩病毒的好，黑武器慎重一点。完全把这地球摧毁了，也觉得也不好玩，也没多少意思，还是把地球留下来，管它留给你以后的什么生物也好，什么东西、什么动物也好，还是把它留下来嘛。
那么病毒哈，就是把这些生物、这些人哈，全部搞死以后，可能重新又出现另一种形式的生物出来，管它叫什么名字，叫人也好，叫什么东西也好，都无所谓。反正这个世界大家都觉得有功利了，没有意思了。我们今天晚上就闲聊闲聊吧，闲聊闲聊这些事情哈，我总觉得哈，这个谈判没有意思，对中国对俄罗斯这种情况不把它打回原形，也根本就不可能。就你跟我昨天晚上我做节目的说了，你跟刘猛谈判，你本身就输了。跟刘猛有什么话说的？是不是就是输了？你跟中国人谈判，跟中国人谈判，你就本身就死定了。这两句原话，但是这两句原话就是我这个视频的这个题目。OK，Thank you so much。希望朋友们订阅我的频道，我的频道人数太少了。希望朋友们来收藏我的艺术品，我的艺术品真的是现在人类的精品了。虽然我这个是属于老一套，但是我这种技巧现在已经没有人了。现在都大家在艺术上都去炒股去了，都不投资艺术了。我想呼吁哈，大家投资我的艺术，把我的艺术品做成一个博物馆，做成个上市公司。上市公司如果有钱了以后，就拯救这个古典主义、现实主义、超现实主义，还有这个学派风格的绘画。我想这种绘画是因为由于太困难、太困难，所以说没有人做了，没有人愿意做了。现在要吃快钱，像我们画了一辈子画，还没有2分钱，这个多没有意思啊！但是呢，我喜欢这个，I like it。我会愿意去付出，我都付出一辈子了，都付出了这样了，把它做好，所以需要得到朋友们的支持，给我的赞助，给我的投资，能把它做成一个博物馆，这是最简单的事情。OK，Thank you so much。我在这里感谢朋友们支持我，投资赞助我。